How do you do？这个是英国人口把口教给我们早上问安，就是那个 Follow Me 那个 program 里面，英国人口把口教给我们早上问 How do you do？Follow me，主要是这样子说的。那么这个月的钱呢？这个月的钱拿到了。看到没有？都取出来了。然后还剩多少钱还剩2块钱左右。那么通讯地址也拿到了。Mailing address 在 downtown 市中心，不用坐公车。有时候我都没钱坐公车去取信嘛。那个我家说了，My family say do not spend money on man anymore. Use it to get your passport and come back to China. 这个是对的，这个那就是要按部就班的过来。When I first go to counseling, family counseling 的时候，就是家庭辅导、问题辅导的时候，是那个 Bridge，就是我妈妈说连高脚云都不如的那个邻居，就是 from Ireland married American guy, American black soldier from a blind date，这个中文都没有，不知道怎么翻译。他80年代的时候实行起来的，真有人敢呐、敢 blind date 就 get married 了。那他 marry 这个 American soldier to stay in America. They have a bunch of kids. She got like seven brothers back in Ireland, and they disowned her for that, for marrying black man. They are young. Both of them younger than me and my ex-husband. 不知道 don't know how they are doing right now. So this was one of the first friends I made on West Coast. 在那个 base military base 在军事基地里面交到的朋友，好在我在中国的时候走上去，中国那边呢，他因为欧洲的经济当时比较好，离中国近，当时社会开放的程度的话，他离中国近呢，而且那个交通费用比较那个便宜吧，所以我见到的 mostly I met is Europeans。再一个就是说，因为 the location，因为 China's location，I said we have more friends，even than you America being out there，知不知道？当时那个他就介绍我，他 heard I have problem with this marriage，他介绍我去 go to，他说有一个 family counselor，有一个家庭辅导员特别好，但是呢，他是属于是从Air Force Base 过到陆军这边来，从空军过到陆军这边来。他说这个人怎么好，你一定要去见他。当我去见他的时候，我说 OK，I said OK，I'll go to talk practice English 嘛，nobody to talk to。We come from East Coast，我们从东海岸过来的，会发生这么多事，而且怀孕了什么，这都是很大的问题。那就一讲，原来他是 married to Taiwanese。是台湾中国人，结婚的，还有小孩，还有 kids。As I was not interested，因为这当我说了，当我出走的时候，苏联 Soviet Union 还没垮台呢，Soviet Union didn't collapse yet，知道？I did not have America in my mind，and was not our final destination either。OK，这是啊，Bible 是说是 Land of Milk and Honey 啊，那这里是 Land of Egg for Young 啊，早上以后。离婚赶出来以后，那早上在大城市里面能够找到吃早餐的下饭或者下面的，就是那个芙蓉蛋了。这是他们广东移民最能做出的早上，最快能做出的就是芙蓉蛋，就成了是 land of egg for young instead of land of milk and honey 了。就是圣经里面说的是给上帝给人类留的那个留着奶和蜜的土地，但是它这实际上是就只是一个那个芙蓉蛋的土地了。这个放下不说，今天我们争取说三件事情哪三件呢？还有就是说，当你看我的头发这上面呢，好像是 gray，好像就是变白了。这个my ex-husband 说过，我说哎呀，我说 Chucky，我的 hair 都 turn white 啊，他说不是，他说是
因为是 two blonde，因为 he saw me when I was young，他是一个 key witness，he went to China to marry。When he married me，he didn't tell his mother，他跟我结成婚了，他没告诉妈妈，因为这个是 they don't want to marry foreigner or minority，知不知道？He was nervous，he didn't even，I didn't even know about his mother。所以说这个 take the kids，we didn't plan to have kids，then she take the kids，这不应该的，这个道义上来说 morally is wrong。least to say the child's feeling，是吧？我们中国人可以说是世界上最宠小孩的民族，真的。你这样子做的话，太缺德，有点太缺德了，有点。对，他说，就是你们大家自己看看，看我的头发到底是。我以前在中国的时候，我头发都不敢 flip up，都不敢弄起来，怕人家看到我那个有黄头发。好，你们自己这个啊，这个方向。然后下面一个事情是说什么？一个 number one 就是那个 Tom，他就问他说你 When did you start alone？你走上这条路，一个人走上这条路是从什么时候开始？是吧？这样了解这个怎么来的嘛？这个实际上是1985年 1985 summer vacation，1985年的暑假的时候，我妈妈第一次带我去中国首都北京，因为那个 college boyfriend 刘海的 mother 呢，他是全国妇联的代表湖北省去京城开过会，这样的话经常会提到北京，是这样子就对北京感兴趣了。那么当我们在北京的时候呢，也有个旅游景点 tourist spot 的时候，我们去用那个 public bathroom 去用公厕，它是北方的一栋房子是这种房子啊，然后这边是男厕，这边是女厕。有那个 man 和 woman 的那个 picture，是吧？然后呢，正好有一个 tour bus，因为北京是开放城市，开放城市的它的意思就是说是对外国人开放的，是吧？我们内陆不是开放城市，对外国人是不开放的，foreigners cannot enter，most part of China foreigners not allowed。所以那个北京的话，它是开放城市，武汉是not a 开放 city。那这个时候有 tour bus 呢，就 foreigners get up。然后呢，这个非常清楚的，他有一道门在挡住，我就去那个 women's bathroom 了。然后呢，就有一个 foreigner，有一个中老年的男士就跟上来了，他戴的是那个这种帽子，旅游帽嘛。然后背的是相机还是什么的，然后是金色 T-shirt 啊 and jackets，所以咱们现在也开始这样子穿了。我们在北方不是这样穿的，中国人非常落后，很 old fashioned。我们穿的不是这样，而且我一直像40年代那样烫头发的教师嘛，教师的形象。那他就跟上来了，跟上来，特别是北方的那个门一挡呐、就我们两个人挡在那儿。我不是说他有 picture 很 very clearly，this is woman，the other side is man，这个很隐蔽的，知不知道？京城的话人也不多，在 capital 的话，not everybody allowed in the capital 都是 this，1985是1985年，很安静的，他这样很明显的就。把我堵在这个门口，然后他还问一句，因为我一转头，我说这个是 woman 的，好在我还speak a little bit，I never speak English，never seen foreigner，从没见过老外，但是这种时候好像就说了句英语，我说这个是 woman's bathroom 还是什么，然后他，但是他怎么回答呢？他说 alone，这个跟这个 woman's bathroom 没有关系嘛，那 has nothing to do with it，it's a woman's or man's，是不是？那就是。就从那个时候开始的，他好像就是是一个 suggestion from older generation，好像是那个先辈的一种期盼吧，是就从那个时候，那个时候我妈没上 bathroom，我妈妈在哪里在哪里等着我，是我说我去上 bathroom，就是 away from mother just for a second，that's what happened，so this 1985。那么到了1998年 summer vacation 暑假的时候呢，那个 Chuck arrange buy plane ticket for me to go to Europe visit classmates，是他给我买的机票到欧洲去，然后 arrange for 麦克到那个 California grandmother's place go to Orange County to visit Disneyland，然后呢 they send a photo to 何峰's address before I arrive 何峰's house in Germany 呢，the letter already arrived about the baby's visit to Disneyland 是这样子的，但是 when I come back, flew from London 从伦敦，飞就是芝加哥，然后飞西雅图，在西雅芝加哥入关的，他们 stamp
是有没有 stamp 啊？stamp on the blue pass、my amber pass，还说什么welcome home？我说 that can't be too good to be true，果然是，简直有点好像做梦一样。我们哪是他们哪是我们的 home 是吧？本来也不是。不过关于这个件事的话，我在那个西德的前首都。首都柏林，柏林是在大战的时候的首都，它后来是波恩。但是我喜欢到柏林去玩，因为在中国的时候结识的朋友是他们告诉说柏林这个城市最好玩，最年轻人喜欢。我在柏林玩的最开心了。他世界上人也是，主要看你有没有这个实力，是不是？他们觉得柏林的德国人觉得我这中国姑娘好像还有点漂亮，所以他们就比较服务我，所以我在柏林玩的最开心。我这怎么？就说到美国会不会也有这个情节，是吧？会有这个心理，就觉得好像我们虽然是黄种人国家来，好像我们有点什么后台似的，所以他也说他欢迎我们回家，说这哪是我们的家呢？后来果然也不让我们回中国那个家了，是吧？然后这个回到家里以后，全部搬空，一开门把我吓一大跳，真的有点吓得，那个魂飞天外，经常会把我们吓得。魂飞天外，但是这从那个时候开始，一下子魂都吓没了。什么？这打开门是进到鬼门关还是洞门？全部空空的，地毯都吸尘了，地毯都现在他又会做清洁。然后我们本来是有一个 piano 的，我们还有电子琴，是钢琴式的电子琴，很大一个，而且我们还有电视机，还有电脑，还跟麦克买的自行车什么全部不翼而飞，空空的。那个我们是有 fireplace 的，是有那个火炉的，知不知道？真的惨，那个真的，那个惨不忍睹，知不知道？真把你魂都吓飞了。因为我是那个就是依靠男人，那个投奔男人做家嘛，所以男人一下干出这种事情，真的把我们小女孩真的魂都吓飞了，真的不知道。到底出了什么事儿，或者是不是我们干错了什么事儿？真的只是跟你没关系，他就是单方面撕毁婚约嘛，单方面撕毁婚约就是毁约了，就走掉了。那以后就，然后就走了以后就坚决不回来，就6个月以后，根据美国法律是无过错离婚的。哎呀哈，西方美国梦是不是你的梦啊？对你没好处的，就是那强迫你离婚嘛。而且有黑人女孩子做后盾，他就说你不离婚的话，我们就要你的命。不签字，你不签字，马上那个你那个车子啊什么，反正你就会要你的小命，要你的狗命吧。所以是这样子离的婚，这个是非法的，这个是有关两国人民之间的关系，是不是？我也是人民呐、啊，而且在中国在直签之后也没有像我们这样嫁过来的，你还要不要我们跟你们联姻呢、啊？还让不让我们再嫁过来的？这样子。那你既然你毁约的话，你要保证我们安全呐、啊，要跟家长联系啊，自由进出啊，什么这些，小孩子这些都要妥善安全啊，不要像野蛮人一样子，你骂我们是野蛮人，还总是说这个是 terrorist，那个是 terrorist，实际上没有什么 terrorist，就是你是那个贼喊捉贼，OK，你就是那个 terrorist，你就是那个恐怖主义者。这个暂时放下不说，然后下一步就是说关于这个美国的宪法，就是说好，你拿我当美国公民看的话，那我们就谈一谈。当我们入籍的时候是要求我们学那个美国宪法，美国历史和宪法的。这个好在呢，我当时是个学生出身来着啊，我正在求学嘛，是准备出过来留学的，所以说社区学院是我自己打听到的嘛，是87年的时候在那个正文阁，因为那个身体。不时啊，有美国朋友看到那个很难过，就感到难过，又跟我交谈，上交朋友回武汉通信，他说帮我办到加州来，我说那能不能来美国留学？他说我去跟你打听打听是社区学院嘛，是这样子的，是这样子在是私人关系，要不然呢两国是那个交过战的，是不是啊？是韩战是直接还是间接交战国？后来恢复关系的话，这个中国新中国他们是不承认的，是法国是第一个承认新中国的嘛，美国一直没承认，承认的是台湾嘛，那么
后来恢复关系，那个交往，学术交往的话，大学之间的那个全部是名牌大学来着，是一类大学，在我们三类大学是排不上队的，是这样子。那涉及全是这个四种关系。好，那关于好美国法律学是这样子，美国的基本宪法非常简单，它就像圣经上的摩西十诫一样，就那么10条左右。它说的是什么呢？就是说人人生而平等，人人生而平等，有宗教自由、结社自由，哪几个自由啊？言论自由、结社自由，和宗教自由 （freedom of speech, press 和）。Speech, press, assembly, and religion，是吧？这几个啊，然后呢，再一个就是三权分离，政教分离。三权分离什么呢？立法、司法和执法 （legislative）。立法、司法呢 （legislative）、judicial，执法呢是 law enforcement。这三权是分离的，然后政教分离是 state 和 religion 是分离的 （separation of state and religion）。这是几个基本的，然后呢，就是人权啊，每人有追求幸福的自由，everybody has pursuit right to pursue happiness，这个是上帝赋予权。他这个美国宪法基本精神呢，是在独立宣言的时候一起写的，是不是？一起 declare to the world，向全世界宣布的。这很简单的，像摩西十诫一样，很容易背下来，而且后来一直没有更改，一直没有更改。那么，freedom of press, speech and assembly，自由，结党结社的自由，是吧？这个是社会主义国家没有的。然后呢，基本人权就是说，freedom to pursue personal happiness，还有一个社会主义国家绝对没有的，就是right。To refuse to bear witness against oneself，in court，那就是当在国家或者社会机构起诉你的时候，你要拒绝对自己作伪证或做对于自己不利的那个证，这个是refuse to bear witness against oneself，当被社会那个控诉的时候。是这样子的，然后这个基本宪法以后呢，这个时候在at some time 在一个某个时期呢，欧洲的移民会大量增加，不同的国家 different countries，European immigrants arrived and created some problem，然后他就加了4条，叫做10 amendments，叫做新增4条 10 amendments 呢，那是什么？然后那又要背，但是。以后还会再加，就靠那个族籍那个竞选，民众是可以改变法律的，知不知道？不是说不能改的，不是说白人说吼你，让你，英语不好，English not good，什么Chinese accent 你就不能改。他当时因为欧洲移民造成的一些那个利益上面的冲突，就靠族籍选举就加了，新增10条，这新增10条好像比他的那个本来的那个还要重要，叫做 ten amendments。谁拿出 ten amendments 向你面前一甩的话，你就不敢做事了。但是用当我这个 generation 在德州学习的时候，那个时候中美的经济呀也不错，关系也不错，而且我们也是正当盛年，父母都健在啊，朋友都证人都在，而且我脑筋也好，这是他们向我们。对我们 suggest 的是 teacher 老师的意思，就是说将来还可以加，是吧？就是那个宪法还能加进新条款，还能加进新条款。OK，再一个就是改革开放以后，中国大陆出来的留学生是好学，那个中国的留学生在世界各国都是有名的。那他老是质疑中国人的那个。就像我们中国学生那个聪明呐，在世界上都是有名的，都不敢做生意，因为把他歧视那个跳。我孩子是很有发展前途，但是你要把他那个限掉，他跟中国的那个家庭的纽带是吧？缺德不缺德？我是说，如果说看到这种号码的时候，我又没事儿，因为我是学生，我父亲总说心是特别空。
心里没有别的事，装的事很少，我这些都可以背下来，像图书馆里面密码什么的。他说你的图书证号码，我说要跟我加一点电脑时间吗？我都不用找，我都可以写下来背下来，都不敢做声。中国的留学生走上世界以后，那个聪明、勤奋、好学是在世界各国都是有名的。是到美国来帮我们孩子这样子的，真的，真是有点，家乡太不就意思了。